大家好，我是 Lisa， 我今天要来跟大家聊聊我为什么移民。娃娃 TV。有些人可能觉得移民就等于不爱国，但爱国的定义在哪里？不移民就一定爱国吗？那移了民就不能爱国了吗？在我看呢，移民的人呢并不一定不爱国，而不移民的人呢也不一定爱国。而我呢，说实话，我没有爱国，我也没有不爱国。不管我住在哪里，那里对我来说都只是一个住的地方，没有爱跟不爱。要我说呢，我只爱我的家人、我的朋友跟我自己而已。我不爱任何国家、任何政党，也不爱政治。我只爱我喜欢的人事物，只去我喜欢的地方。我也只爱能让我获得最大利益的地方。这样说或许有点现实，但这就是人性嘛。而据我所知呢，大部分的移民者呢，他不是因为不爱国所以移民。有很多人呢是为了追求自己的爱而移民的，而更多人呢是为了可以获得更好的生活而移民的。说难听一点，就是为了利益而移民的啦。我们先不管移民之后的生活会怎样，很多人可能会想说，我在原生国家得不到什么利益，所以我换一个国家试试看，说不定会好一点。这就像是为什么台湾很多中南部的年轻人要到北部去一样，因为他们认为北部机会多，比较好找工作。如果可以的话，谁想要离乡背井到异乡去啊？对不对？如果台湾的经济、教育、生活都可以好一点的话，谁会想要移民呢？那我为什么移民呢？我移民的理由很简单，就是为了读书、生活、工作，也就是所谓的利益啦。我小的时候呢，我爸是台商，所以我们在大陆一直读的都是全美语的国际学校。所以我们高中毕业之后呢，只有一条路可以走，那就是出国念大学。因为我们基本上没有读过国文等等的东西，所以不管我们是要回去台湾考学测，还是要在大陆考大学，基本上都是不可能的事情，所以我们就只能出国了。再加上当初我们身边有很多都是为了小孩读书而决定办移民的人，所以我们也跟着一起办了。我相信现在一定也有很多人是为了小孩读书而办移民的。我这边就有很多为了小孩要读书而想要办移民的小娃娃们来问我一些有关移民事项的东西的。好，那我们当初呢是透过50万美金的投资移民项目所办的移民。很多人可能觉得50万很贵，但相信我，我们家3个小孩如果没有办移民的话呢，我们3个到美国来读书生活的费用绝对会超过50万，所以我们就选择办了移民。我来算给大家看，我们移民是50万买我们家5口人的绿卡，而美国居民跟非居民的学费呢是差很多的，你听我算算看你就知道了。首先呢，我们来美国的那一年呢，我最小的妹妹呢要读高1，也就是美国所谓的10年级。如果我们移民的话呢，我妹妹呢就可以读公立学校，而公立学校的学费呢是免费的。那如果我们没有移民的话呢，我妹妹呢就必须要读私立学校。那私立学校的学费呢是从2万到5万不等，我们就算最便宜的2万好了，2万乘以高中3年等于6万。那再来算社区大学的学费，移民的话呢，1年的生活学杂费呢大概是1万3左右。那一般社区大学呢是2年，所以是2万6左右。那如果没有移民的话呢，1年的学杂生活费呢最低要2万5左右，2年呢就是5万左右了。那再加上转到4年制大学后的2年，我们移民的话呢，1年呢是4万5左右，那2年呢就是9万左右。没有移民的话呢，1年呢是7万左右，2年呢就是14万左右了。所以全部加一加，如果我们没有移民的话，我们家3个小孩的学费会是4年制大学2年14万，加社区大学的2年5万，乘以我们家3个人，再加上我小妹妹高中3年的学费6万，这样一共我们需要花63万，这样是不是超过50万了？那如果我们移民的话呢，我们家3个小孩的学费会是4年制大学的2年9万块，再加上社区大学的2年呢2万6，乘以3等于34万8千。这样算下来，我们50万的投资移民等拿回来之后呢，拿去缴学费，是不是还绰绰有余？这样是不是有比较划算？而我们有绿卡之后呢，可以在美国合法的打工、合法的工作，这是留学生在美国没有办法做的事，至少就学期间是不可以的。另外，我们毕业之后呢，可以一直留在美国，不用像留学生一样有工作签证名额的压力。留学生呢，在毕业的1年内呢，如果没有找到工作，或者是没有抽到签的话呢，就不能继续留在美国了。好啦，那以上就是我为什么移民的理由啦。每个人都有权利选择自己想要居住的地方。至于移民好不好呢，是见仁见智啦，我也没办法说什么。但请大家不要从一个人移不移民来判断他爱不爱国，好吗？虽然我现在已经考了公民，也正式的成为美国人了，但那不代表我不再是台湾人，也改变不了我是台湾人的事实。毕竟我也没有放弃台湾籍啊。
好，那如果你对于移民或爱国跟我有不一样看法的话呢，我欢迎你留言告诉我。那今天影片就到这里，如果你喜欢的话呢，不要忘记帮我按赞、按订阅、开铃铛、加分享。另外 ，Lisa 也有 Facebook 跟 Instagram， 有兴趣的朋友们呢，可以去帮我 follow 按赞一下哦。那我们就下次见啦，拜拜。